你好，欢迎收看三月二十四号大花莲地方新闻，我是卢宇慧。为了传承客家文化，活络客家艺文，花莲县十一个客属社团今年积极向县政府争取经费，开设包括了客家山歌、弦鼓班，还有舞蹈班等二十五个不同班别，包含了北中南区。二十四号上午举行的客家山歌歌谣班联合开办记者会，号召更多乡亲来报名参加。为传承客家文化，凝聚客家族群向心力，花莲县府客家事务处二十四日上午举行2010年花莲县政府客家山歌歌谣班联合开班典礼记者会，各客属分会也带来近年成果的展示，期盼借由相关课程开办，让花莲乡亲了解客家文化，并进而喜欢客家文化。无论是客家的客语学习，或者是我们山歌山歌子，或者是我们的这个音乐的部分，律动的部分，都透过了我们县客属会还有各分会以及客家的所属的相关的协会，来这个到每一个地方每一个角落来推动，希望把学习好客以及客语的文化能够让大家不断的凝聚而且扩散出去。那县政府办很多的客家的活动，也希望除了我们客家社团以外，很多的年轻或者是比较幼小的我们的乡亲能够一起加进来。花莲县十三乡镇有八乡镇是客家文化发展重点，今年共有十一个客家社团提报客家艺文班开设计划，包含客家山歌、弦鼓班和舞蹈班等二十五个不同班别，开课地点遍及花莲北中南各区，开课情况也是历年来最踊跃。更多开办课程及相关讯息，请至花莲爱客网脸书专页查询。记者蒋邦彦，华联社报道。